小伙伴们，蟹湖放水了，蟹湖放水了，你看到没有？我那小伙伴给我挖了这么多，然后我在这里边捡啊，看看他已经弄了好几桶了，啊，还挖了个海螺，啊，这蛤蜊这里边是有的呢，他就是这么往外给我扒，然后我一会儿捡哈、啊，我一会儿捡看能捡多少哈、啊，啊，他那小伙伴在那地方弄的，刚才我看到还有在北边弄的，今天反正几十口子从那弄是多哈。哟，还没在那捡，就开始弄上来了。没事，我待会儿我捡，你扒就行。这是为了弄这个蛤蜊，你看他还新弄了个装备啊，就是用那个耙子这么耙。爬上来之后，他就在水里晃晃，然后倒上来。有啊，这还有个大的啊，不多说了，我从这扒着捡了哈、啊，这么小，有大有小哈、啊，它嘴里有点高了，说实在的，没带耙子，嘴里有点高了，看没有，都不小哈、啊。啊，我捡的很认真呀、啊。底下都是啊。底下都是吗？那我去，他这个工具也挖不了太深呀、啊。这工具也挖不了太深呀、啊。还有个大的。我没带，我去、啊。这个是坏的。是底下都是。嗯，哎，这个大的。啊。哎呀，我去，很过瘾，很过瘾啊。哎，我去，好多呀、啊。我那么今天弄个北十斤不没问题啊，啊，他就从那里捞啊。小伙伴，你看啊，蟹湖里还有海螺呀，带肉的哈、啊，啊，这海螺就是有点瘦，海螺是有的哈、啊，看大蛤蜊，啊，多的什么都有，什么都有，看你怎么想了哈、啊。啊，他又捞上来了，他又捞上来了，我去，找着窝了，哎。找着窝了，哎，找着蛤蜊窝了哈，看没有？我去，找着蛤蜊窝了，完美完美哈，完美完美。那个爬爬呢？不。那个爬子那边没事啊，我去，你是不是又找不着了？刚才那个窝那一下很多啊，啊，看就在水里这么弄哈、啊。哎我去，捞上了个小螃蟹，差点让它牵着手哈、啊，所以大家一定要小心点，一定要小心点哈、啊。捡蛤蜊的时候，冷不丁吓一跳啊，牵着就嗷一声，啊。有大有小，蛤蜊，这可以，这可以啊！哎哎，林老师，林老师不行，打雷了，打雷了，撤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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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打雷了。对，下个雨了，快快快快，撤退啊！撤退啊！啊！小伙伴们，下个雨我们得收工了哈，我们得收工了。弄了多少？来来，然后给大家看看啊，这一袋子哈、啊，我刚才滴溜了一下，差不多在50斤，实在滴溜不动哈、啊，实在滴溜不动，就是嘎了哈、啊，再有50斤。我还能装桶水吗？你还得装桶水？嗯，不然没地方。啊，妥，行行行，这都50多斤呀、啊，这一袋子，哎呀，小伙伴们拿不动了，拿不动了，我去，尴尬尴尬啊。